妈，您歇会儿吧，别蹲了啊。这个好，这个更好点儿。咱这屋全是毒，我拿着酒精冲消毒，擦擦。你看我蹲的，不用吃药，这身汗好了。您可别出去啊！哎，太多了，出的从前儿汗，还用吃药去干活。一在厨房做饭呢，上我说妈呀，上医院这上医院，那我哪能敢说呀？上40度了，我问你爸去吧，不行咱就走。回不过呢，他又给他老姨打电话聊会儿天呢，说都这样，说安徽好点了。我们一家人都中招了，今天已经好很多了。昨天高烧了1天1宿，我跟我姐烧到了40度，整个人都天旋地转的，在家躺了1天。然后我妈跟我爸呢，他们俩相对来说好一点，烧到了38度多，比我们俩状况要好一些。怎么说呢？就是多喝水，多睡觉，然后吃药。今天反正我们退烧了，但是咳嗽的比较厉害，嗓子也比较疼。大家也不必过多的担心，毕竟现在放开了，难受那么几天就过去了。这几天我们也不会出门，在家好好养着，然后吃一些比较清淡的饭菜。我们家现在就是羊圈里的几只羊。那今天中午吃啥呀，妈？今天一会儿我给你做点炸酱面吃去。行吗？我看今儿状态都挺好，都坐起来了，这好家伙，卧倒一溜。爸买的西红柿肯定好吃，好吃忒大，吃不了大肉吃的，我拿南白是小的肉。昨天又哭又闹的，把我吓得没法不知怎么味儿了，反正趴着，你把我弄得我都不知东南西北，都小脚。那我烧到40度，我也是人生中第一次烧这么高。出不来气儿了，不行了，你吓死我了，把人吓得一点主心骨都没有了。妈，咱一会儿能不能拿屋吃去？能。一会儿咱们得把那个黄桃罐头吃了，是吧，爸？吃完饭就得。是吧，爸？对。咱家这煤气炉坏了。不是坏了，今儿统一停气儿。谁说的？你爸不刚才瞅着屋了不行吗？爸，您这还难受吗？比头2天好多了。你说咱们这也忒快了，来得快，走得也快，说阳就阳了。命是哭，今儿笑，也是素。吃点木耳。就这屋吃啊？不行，那屋要咱俩说冷，就那屋啊，我闺女甭管。多煮会儿的，冰箱里冻着，还得拿一套碗来。待会儿我拿吧，你就别过来了，我待会儿拿碗拿筷子。嫌厨房冷，还得这屋吃来，出去你端可麻烦。我来大嘎子，多吃了算好。行，昨天想吃都吃不下去，昨天喝了1天小米粥。麻香吗？行，好，回去就吃面条。爽口了。爸，我为啥现在就感觉不到有味儿？刀子尖儿软，会开关折了。爸，您昨天买的黄桃罐头，超市还多吗？多麻烦，咱明儿不上屋吃来了，忒麻烦，关门。36度8，不烧了。行，我希望它能别再起来了。今天终于缓得过来了，但是还是睁不开眼。给大家看一看我昨天的状态，也不怕你们笑话了。你说就这玩意儿，怎么这么快呢？我压根都不那什么。你难受吗？嗯。